哎，沈哥，今天精神状态不错嘛，睡得很好啊。那个飞到小角落还不错啊。拨过去，再拨过去。今天我特别感谢来到现场的所有的同行、嘉宾，还有我们现场的媒体朋友们，谢谢你们来到这里观看我们的新品发布会。那我来简单的介绍一下，我们明远集团呢是由我父亲唐启仁先生一手来创办的。我记得在我小的时候啊，我们家在做的是最简单的服装代工。这一转眼，30年过去了，明远集团的格局如今发生了巨大的变化。在这30年里，经过了我们明远人一代又一代的努力，我们在产品的设计、研发、生产到销售上，已经达到了国内行业里边最高的水准。当然了，这个数据做得漂亮是很重要的事情，但是我们明远想要做的是中国风，是真正的来源于民族，真正的服务于我们的消费者，让我们的设计成为文化的现象，让我们的设计成为弘扬中国文化的载体，最终走向世界的舞台。谢谢你们，谢谢。哎，唐总，哎，唐总，今天的发布会非常的成功，看得我很激动，相信我们的合作啊也会成功。接下来还要你多多关照啊！必须的，合作才能共赢嘛。好，雪玲，来。哎呀，夏小姐，哇，你的设计很漂亮，很优秀。谢谢。主要我们这次设计的主题用的是仙鹤，它也代表着忠贞不渝的爱情，也是很多人向往的嘛。哇哦，很不错的创意啊！
我相信会有很多女性喜欢，这新品不愁大卖啊。这样的，咱们约下周去我办公室聊。好，好吧，没问题，没问题。他们的设计真好看啊！可是我觉得没有什么特点。不过在这个绣片上的仙鹤用了苏绣和抽纱2种工艺，这倒是让我没有想到的。你真是走到哪里都是学霸这个设计，天哪！不过我不太喜欢夏雪琳的设计，我觉得她的设计啊都太过于表面了，而且为了宣传的噱头，就非要跟爱情主题挂钩。你想，如果一只鸟就能代表什么忠贞的爱情的话，那梁山伯与祝英台不就白死了？是吧？这位小姐，请问我们的衣服有什么问题吗？我的妈呀，怎么办？来，咱们坐过来。好，坐。夏老师，不好意思啊，我只是发表自己的一些看法，没有针对您。比如呢？你说说看。那我说了，我觉得如果用欧根纱的话，整件衣服看起来会更有仙气一些。所以你是设计师？没有，我是学服装设计专业的，还不能是设计师。刚有冒犯，实在不好意思，对不起啊。哎，姜老师您好，麻烦这边采访一下。好。这是我的本。啊？你这个记录的还挺细致的，不会是想抄袭吧？哦，您误会了，我只是学习服装设计专业的，想记录一些东西而已，并没有想要抄袭。我们这个仙鹤现在已经注册商标了，是有专利的。你知不知道这个抄袭是对原著最大的侮辱？你们这个仙鹤标志是注册了，可是仙鹤注册了吗？而且我都跟你说了，我没有抄袭，只是记录一下。好，那还给你。你把它给我有什么用啊？你都已经记在心里了。那你到底要怎么样嘛？给你啊。我说你们开发布会不就是让人家看的吗？走吧走吧，唐总对不起啊。怎么就对不起了嘛？走。为什么我们又没有做错？不是，担心你干嘛呀？哎，我本子掉了，走。你干嘛？好累啊！慢点，慢点，慢点，我跑不动了。啊，刚刚真的快要吓死我了。我们又没做错什么，你怎么吓成这样？还把我的速写本掉了。速写本？对呀，我看被那个姓唐的给捡起来了。对不起，对不起，我真没注意。不行，我要找那个冰块脸，把本拿回来。哎，你一定要现在去吗？要不然晚一点儿，等他们采访完我陪你去。不是，可是那个本很重要。好了，我请你喝茶，等一下我陪你去啊。哎，不是我。走了走了。这明轩不下来吃饭了吗？啊，发布会刚刚结束，他有些资料还要整理，估计还得忙一会儿。一会儿让我妈把这饭菜热一热，给他送上去。哎，咱们不等他，啊，我们先吃。雪玲，不要客气啊。好。这发布会不是已经结束了吗？再说今天雪玲来，我还满心欢喜的，想到咱们一家人终于可以团圆的吃顿饭了。他毕竟是总经理嘛，事情也比我们多，处理的问题也很多，没关系，下次一起吃。不过我不太喜欢夏雪琳的设计，我觉得她的设计啊都太过于表面了。我觉得如果用欧根纱的话，整件衣服看起来会更有仙气一些。
Probabile revadivo. Legalmente voted. No want. Photographier.喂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欢迎来到飞到小角落，我是你们最亲爱的小菲菲。虽然今天已经很晚了，但是我还是要忍不住吐槽一下。我说各个网站的会员账号能不能统一一下？每一个地方注册名都不一样，账号密码也要求的完全不一样。而且这本来就已经很难记住，我说各位网站的大佬呀，能不能考虑出一个什么联名款，这样就可以一个账号走天下了，就算忘了密码也没有关系。不能像我这样可怜兮兮的，哎呀，都记在小本本上，可是本本被人拿走了，我要不回来，这个我决定了。明天我去明远，把我的小本本要回来。不好意思，您跟唐总没有预约，您是不能进去的。可是他认识我，我刚问过唐总的秘书了，他说不认识你。怎么可能？他拿了我很重要的东西，不是？喂，前台您好，我找一下。小姐，你不能进去，保安。哎，我们可认识你了啊，别胡闹了啊！走吧。走就走。进来，全哥，这个给你装好了啊，放哪？哎，放这儿。对了，那个小女孩，她现在还在楼下？还在呢。保安就是请她出去，她都不走。我真是从来没见过这么死缠烂打。不是，问你顽强不屈的女同志啊，请她进来吗？问你一下啊，这个喜马拉雅是什么呀？这就是一个 APP， 做什么的？你看一眼，就是一个网络电台。你要找什么？这个飞到小角。所以说嘛，我就是喜欢蒂姆·伯纳斯·李这种聪明人。谁？什么李？哎，没什么事可以出去了。轩哥，手机。什么破公司嘛！那么喜欢本本，你自己去买一个本嘛。我去拿我的东西，还把我赶出来，还说自己是最懂传统精神的企业。你懂传统精神吗？你懂老祖宗说的仁义礼智信吗？懂老祖宗说的拾金不昧吗？你什么都不懂，你就是一垃圾企业。妈呀，我涨粉了！新来的粉丝你好，这里是小菲菲，有律师函。
姐，啊，怎么了？我刚涨粉了。你那个千年不变的吐槽电台还真有人听啊？懂什么呀？这叫直言难语。能当你的粉丝，成天听你在那叨叨，得是多无聊。不许说粉丝，我现在有实力宠粉，但是你别练了，再练成健身教练了。你看那小胳膊。我要当模特。啥？姐，凯曼经纪公司在招模特练习生，报名了？我妈肯定不同意。那每个人生活方式不同嘛，反正等我先试上，走出名气来，他不同意也得同意。你想嘛，我如果当上了世界名模，你去法国的学费我给你出。真的吗？这两码事儿，不能这样。姐，你能不能先别告诉妈？你就让我试一次嘛，好不好？哎，你不是也说我是天生的衣服架子吗？我是这样说，可不能这样做。就你你想嘛，我当上了世界名模，你呢成为了服装设计大师，我穿着你设计的衣服走秀，咱妈坐在台下看着不得美死她？不，咱妈在台下会把你揍死。我不管，反正我已经报名了。当模特也挺好的。憋到小角落还不错啊。哎，胜哥，要不然你给我涨个工资呗？拨过去，再拨过去。跟你有什么关系？又没在大楼里面。
是哪个意思啊？我走错了。身材不错哦。变态吧？不好意思，你身体小，不好意思，不好意思，唐总，看这儿，来。不好意思啊，你真不能进去。来，就当酒喝了啊。来。哎呦，你不知道你不在的日子啊，我们都可想你了，是吧？是吧？小李哥哥，露竹，惊不惊喜，意不意外，想不想我？小鱼哥哥，谢谢你送我的钻石项链，我每天都戴着呢。你别搞这一出啊，这都是我哥们儿。你干嘛呢？这是？走。你还挺会演戏哈。怎么？我帮你赶走这些花花草草的，你还不赶快谢谢我？你小时候被你哥吵的时候，我也替你掩护过，好吧？你怎么不谢我呢？你和我表哥最 Stop！ 我不想提他。小鱼哥，你说我们真的回不到从前了吗？这辈子都不可能了。不过呢，我是一个是非分明的人，露珠永远是方笑宇的好妹妹。那我就来投奔你啦。投奔？对呀。军哥，夏总监可回来了。他带伞了吗？夏总监坐车应该不用带伞吧？啊，您说楼下那位啊？在咱们公司楼下等了几天了？有几天了吧？这雨都下一周了。把他叫到我办公室来啊！我先喝杯咖啡，在这稍等一会儿。谢谢啊。哎呀，还放玫瑰花。哟，还看小王子呀，看得懂。我刚刚跟吴总确认了一下，提供给每日时尚的新款服装，他都确定过了。他说会尽快发到网上。真棒！你是谁呀？阳光。哎，他是我请回来的。这谁啊？速写本还我。喂，跟你说话呢。你过来找人办事，连个招呼都不打，是不是很没礼貌啊？唐总，可以把我的速写本还给我吗？可以是可以，可你的本子不在这儿。那在哪？我可以自己去拿的。我家里。你家？不，那怎么办？这样的，你给我留个地址，到时候快递你。哦。
No。你记得一定要赶快把这个邮寄给我，我这个本子对我真的很重要。看我的时间安排。还有，谢谢。等一下，明轩，你要不要确定一下办公室里有没有少东西？我说你们公司的人还真的都挺奇怪的呀。这办公室少的东西还挺多的，比如人情味儿。你说什么？人情味？雪良，她还是个小女孩，不懂事儿，别跟她计较。让一下。方总监，在等我吗？我有点事想拜托你。说。过2天不是凯曼的慈善晚宴吗？我资历比较低，没有被邀请参加。这事儿你跟琳达说就行，他们能带很多人进去的。可琳达姐谁都没带，更不可能带我了。那你什么意思？让我带你去？可以吗？你到时候问问别人吧，我还不一定去不去呢。您在凯曼这么重要，怎么可能不去呢？可以吗？好，没问题。哦，好，谢谢方总监，谢谢。谢谢，那我就当你答应了。谢谢方总监，谢谢，拜拜。你看啊，这个名字要改善一些，这样实战感会更强，其他没什么问题。莫非来了？你怎么借这么多刺绣的书？我接了一个茶道服的工作，然后我想在里面绣一点别样的祥云图案，跟它的主色荷花来互相呼应一下。中国风呀。我不想随随便便就照本宣科的就直接把图案印在上面。那你就照这做吧，也挺方便的。这所有工具你都可以用。谢谢潘总。不过我这最近有点忙，有个单子需要你帮我赶一下。好啊，反正这个茶道服也不着急用。晚礼服，没问题吧？我在想，如果老师，你看改成这样可以吗？对方是为了参加慈善晚会定制的，这样的话，会不会太保守啊？我觉得不会，因为主要是面料的选择。如果选择一些若隐若现的纱的话，反而会更好看。行，相信你的判断。莫非，我一猜你就在潘老师这儿。沈嘉欣，你不是应该在学校里面准备毕业作品吗？我现在不就是来这儿准备毕业作品吗？我说你们俩都把我这当成自己工作室了。潘老师，您心肠最好了，要不然这样，等我和莫非毕业之后，来您这儿给您帮忙。最好这次啊，你真的能毕业。是太阳指引它
象，你在的地方会瞬间变晴朗。是那天你留下